帅气的邓超哥，你怎么啦？原来是入围了第52届金马奖最佳男主角，没想到却无缘拿到金马。帅气的邓超哥竟然在微博上失智啦！哎呦，邓超哥，你不要太难过了，人家都说只要入围，一种鼓励。俗话说，入围就是一种肯定。虽然这次没得奖，也期待你下次会有更棒的作品再次入围金马奖。有苦全娱乐，入围就是肯定。台北报道。帅气的邓超哥，你怎么啦？原来是入围了第52届金马奖最佳男主角，没想到却无缘拿到金马。帅气的邓超哥竟然在微博上失智啦！哎呦，邓超哥，你不要太难过啦，人家都说只要入围，一种鼓励。俗话说，入围就是一种肯定。虽然这次没得奖，也期待你下次会有更棒的作品再次入围金马奖。有苦全娱乐，入围就是肯定。台北报道。